林武一个查甫人赛车赛倒头向，佮想要弄警察，警察甲开15枪，才顺利抓到人。屏东内部一台大货车载怪手咧转弯的时，其中一台煞倒落去，去缀着一个骑机车，送医救无转来。台中丰原市机场鸡仔大量死亡，确定是禽流感。台中市府成立前症指挥所，防止疫情扩散扩开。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28日中昼新闻。新闻一开始，先来看高雄金武一个查甫人赛车赛倒头向，这警察去甲抓，佮无要配合，佮想要赛车去弄警察。这警察是当场甲开15枪，甲人掠倒转来。结果这查甫人说讲，因为家己是无下安全带，才油门吹落较轻选。这专案是依照公共危险罪、甲毁损罪移送法办。开枪！在哪里？后面。民众赛车挡红灯，听到庆声，惊甲嫌伊破打，原来是警察开枪要砸车。这台乌色轿车原底是驶伫仁武的下海路，因为驶去对面车道，被警察发现砸落来，驾驶刷油门打落水浪港，一路走来到三明区的台中1路，被车灯挡掉咧。看到远景约过来，佮想要赛车弄远景看办事唔对，才开枪阻挡。旁边那检查没闪就掰了。当着远景对乌色轿车开15枪，也是互人选去，加在无人员受伤。专案小组远景透暝伫嫌犯睡厝的所在掠着人。警方表示，这名45岁姓李的查甫人有毒品前科，初步排除食毒食酒赛车，车顶嘛无找到违禁物，不止个嫌犯一路违规个拒检，赛车要弄警察，会按照相关罪名移送侦办。依刑法公共危险、妨碍公务及毁损罪嫌移送侦办，另针对涉及多项交通违规撤单举发。警方表示，姓李的查甫人讲，因为家己无下安全带，才会遭互远警约，所造成危险驾驶、驶电导向、红灯正罚等6项交通违规。除了爱食75000块红单以外，驾照嘛爱吊扣6个月。记者柯家朱用高雄场报道。半导体大厂京元电子传出讲，有员工是做内测偷摕内部电路板出去卖。这京元电子是表示讲，目前防偷摕去损失的物件已经讨倒来8成，未影响到公司的营运。专案已经交予司法来调查。1987年成立的京元电子是国内重要的半导体测试大厂，长期为客户提供半导体测试相关的服务。主要的厂区之一就伫咧苗栗竹南，是国内半导体供应链的运作关键。不过最近所逼出内测偷摕设备的事件，引起外界关注。京元电子不仅拥有丰富的软硬体研发实力，具备独立开发测试设备以及各种先进制程的能力，也积极以专案配合客户新产品导入量产。传出是内部工程师涉嫌偷摕测试 IC 电路板了后去转卖趁钱，有媒体报道公司损失大约1亿2千万。因若公司主动去发现到测试电路板的登录系统数据出现问题，遂启动内部的专案调查，才抓到这件窃盗案，而且伫咧第一时间报案，专案也移送苗栗地检署侦办。本案目前侦查中，基于侦查不公开原则，能做的说明就只能到这边为止。京元电子对外文字声明，虽然无写到详细损失的金额，不过强调目前互人偷摕去的物件，拢已经成功入倒来超过8成，而且表示这案是单一员工违法的行为，敢若牵涉到实体硬体配件，无任何客户的测试数据、技术机密或者是个资漏失的情形。针对公司整体营运嘛无影响，未来会加强盘点的机制，严防这款的事件再发生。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我来看高雄有游乐园的游乐设备故障，这2个囡仔坐伫游乐船顶，卡伫一个泵坑内底，无人发现。5分钟过后，这工作人员才发现这船无出来，才派人去找。加在这2个囡仔拢总平安。咱另外这边啊，有民众翕到这2个囡仔咧比五四控叫人来救，有这个五四控的手势，搁再引起讨论。
看到船开过来，2个查甫囡仔欢喜看出有救啊！这只船吊伫咧遮已经伫要5分钟啊！高雄这带游乐园游乐设施故障，这只船就吊伫咧泵坑内，无人发现。业者表示，这项超级水站本身无动力，拢是靠水流来带动，水的深度大约50公分，会出现吊船的状况，那像是因为重量无平均。迄当阵有放送家囡仔脱困的方式，可能是现场伤吵无听到，最后是派工作人员去倒3工。是着青蛙装，然后从月台这边直线的一个距离到达现场，用人力的方式去把船只往前推，那船只就脱困了。刚才2个囡仔拢平安，这吊船的画面嘛，互游客翕落来。画面中囡仔因为看无人来救，一看到镜头对因在翕，随比出5四空的手势，爱人来救因。有人学到囡仔真巧，不过嘛有人好奇5四空是啥物意思？其实台南市教育局对2001年开始，有伫学校推广5四空的手势。若是当着家庭暴力，也是人身安全问题，无在条用嘴发救人的时阵，拢会当透过手势来讨救兵。举起单手，5指张开。把拇指弯进掌心，再用4指握住拇指，形成拳头。同时也鼓励学生携在口哨，自我保护。你知道要安怎讲的时阵，会让别人暗示，然后跟别人求救。其实，这5四空手势是2020年疫情期间，加拿大妇女团体为了帮助家庭暴力受害者发展出来的。虽然不是国际认证通用的，不过在媒体放送之下，这个发救人的手势已经渐渐传出去，民众会当学起来自保。若是发现有人比5四空，嘛会当即时提供救援。记者李新武、柯家祖、柯超强综合报道。酒柜公司5号旅游即马传出讲，去遭受到海客攻击，嘛造成这旅客资料泄露意，这其中佫包括真侪人的护照资料，引起各界关注。5号旅游嘛证实讲，这条消息公开回息咧，讲第一时间就启动治安保护机制，要马上来报案，通报交通部等主管机关全力配合调查。另外也讲，这旅客信用卡资料，因为是第三方的支付平台来处理的，拢总是安全的，会主动通知有受到影响的旅客。另外，讲到今年过年休高工，真侪人拢等未出国。不过最近要办迄个护照，现场是拢爱等2、3点钟。网络办的，甚至搁要排到4月才等得到。嘛提醒观众朋友，若是想要伫咧过年之前就摕到护照，上话伫咧这拜过之前，得赶紧上行。照片要贴2张哦，身份证、护照要拿出来哦。外交部领务局门口人排甲落长，大家拢是趁过年前赶紧来办护照。实际看27下到2点半，现场等的人差不多280人。若是1点钟会当处理120号出来算，排后壁的可能要等2、3点钟。3个小时了没有，咱11点了，11点半了。啊，今嘛，慢了刚不3个小时。应该是寒暑假人都比较多，过年大家想出国去旅游。但还好，现在就可以网路查，不会一直要在这边。领务局讲，这群是新办护照的旺季，甲去年12加比，已经是加1成5。那以26一天来算，全国新办数9074件，其中北部上多4332件。中部办事处2113件，东部办事处是上少。要若想要伫咧网络上有效，领务局就要等到4月中才有时间。中部甲南部办事处伫咧过年前也拢已经约满。领务局讲，若要伫咧过年前摕到护照，1礼拜5之前就要送件才赶会付。这个礼拜的礼拜5，在送件的时候，领照日会是农历春节前的最后一个工作日。每个礼拜，通常是礼拜1，人数是最多的。那每个礼拜的礼拜4人数是最少。那通常连假过后的第1天也是人数最多，所以大家可以多多利用这个资讯。办护照有真侪方法，第一遍办护照的人会当去户政事务所送件，换护照会当委托亲戚朋友或者是旅行社代送，也可当用有条件式的线上申请。现在只要护照过期的话，线上就可以申请新护照哦。只要那是符合伫台湾有户籍的成年人，现有的护照过期或者是效期无到6个月，相关资料拢无变更的3项条件，就当利用自然人凭证伫线上申请换护照。台湾本岛等10天。离岛14天，就能去现场领，较袂现场办爱排真久。记者综合报道。电讯消息来看，新北万里的乐德坊有渔民是通报讲有发现到一卡布袋流来岸边，警察现场去看，初步认定讲这是2级的毒品大麻，有43公斤重。
怀疑是有人走私弹的，目前正在追查这批毒品的来源。伫咧涂骹这一包一包，警方正伫咧检查，内面拢是装低级毒品大麻，讲起来有43公斤，换算欧价计价超过2000万，拢是伫海面发现。我渔船在那边，当时发现的时候，它是在海里面。对，然后我把它拿上来之后打开看，对，然后发现怪怪的东西。这款查扣的毒品本来是用麻布袋啊装的，报案的渔民讲，伫海边已经浮浮沉沉几落天啊，离岸边愈来愈远，而且在机界跳回看了，赶紧报警。海巡单位与警方将依检察官展开后续的侦办，并持续合作来追查，向上来溯源。发现的所在伫咧新北市万里或野柳加古坑渔港，伫真有名的绿岛风沿岸，发现有大麻伫咧海面顶浮。案发了，海巡加强戒备，因为伫咧同一个海域常常发生走私的代志。其实鹿头峰的这片海域不是第一次有毒品现踪机，早在1年多前就曾有跨国运毒集团企图从同一海域走私 K 他命来台，被当场拦截。这当是湾渔港，还有断崖地形，还有断崖的地形无监视器，是毋是有监控的死角？并且毒品走私的地点也怪注意，有可能是存生等伫咧海，结果靠岸边接应的走私方法。毒品漂流有好几种方式，放在海里面，他去拖，你查他的时候，他就把那个绳子给剪掉。第二种原因，弄一个浮标，你就去那个特定的点去接收。有时候他设置的装饰没有弄好，也就会漂流。第三个当然是最粗鲁的方式，跟你讲说我在什么时候丢，可能有几包没有收到。这边查到的毒品是毒贩伫咧海上接驳，拄到海巡执法提查弹条，闪避查缉，或者是新形态走私模式，规件案件就要查好清楚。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今仔透早，这屏东万万是发生一件死亡车祸，一台大货车要载怪手去到工地，当官的时那就是别无好势，这一台煞倒落去去缀到一个骑车上班的民众，送病院有关是救不回来。怪手倒伫路边，一台乌托邦伫边仔咪咪冒冒，有民众缀伫怪手下骹，伤势严重。今仔早起7点外上班时间，慢慢的信民路有一台大台车载山鸟仔含怪手要去工地，结果要转弯的时，敢若车速伤紧，佮无甲车固定好势，规台怪手直接对大台车车顶落落来，拄好缀到一名骑机车上班的民众。有没有压到人我不知道，我就刚好看到他翻下来，我就想说。惨了一堆骑摩托车上班族刚好经过，不晓得有没有压到人这样子。想到怪兽想到来变回。我的时阵脱离吧。脱离啊？有放吗？有啊。有放可以脱离啊？可能我原来有无？嘿，你要讲位啊？转弯就对啊。哦，你赛哈？唔是。有缀着人吗？有。人安怎？上病院。骑乌托邦的是姓孙，43岁查甫人，伊当场就失去意识，送营总龙泉病院急救，最后不幸死亡。大台车的驾驶姓刘，警方初步判断是因为怪手无绑好势，才会落落来。也若驾驶无酒精反应，警察把人带回来派出所做笔录，厘清事故的原因。经警方到场了解，为大货车行经弯道时，后车上搭载怪手过尾掉落，与对向机车发生碰撞。导致机车驾驶伤重。登去事故现场，怪手已经吊起来，不过玻璃破一空，机车后底甲脆糊糊。附近民众表示，因为信民路是要去延沙公路的主要道路，出入袂少车有载大型机具，经过这拢要注意车速，避免发生交通意外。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刚才看宜兰的某一间农场头家，那就是因为不满员工离职去，就去走去买这空中的无人机飞去人的农场内底，对空中来下毒。嘛造成人农场饲的动物拢总死翘翘，这检方是依照违反动物保护法甲刑法的毁损罪甲起诉，请法院就要判重刑。农场中明出现一只空中猎猎机，宜兰东山乡一间动物展演农场，员工发现有异状，因园内真侪动物向向找公司，对空中猎猎机找到王姓犯嫌。你是咧创啊啦？安怎？我已经报警了。你再报警了，我无安怎，你嘛咧奇怪。员工发现王嫌涉嫌操作空中猎猎机到园区内，将参与剧毒的农药无削粒空投进园区内，将猪猪山羊、梅花鹿、甲羊桃共3只动物偷死，随来报案，业者回忆受害动物是獒甜、马可红。我们一直都把我们的动物当成我们自己，就像我们自己的家宠一样，他们就是我们的心肝宝贝了。
此案发生伫2023年6月，检警接到报案，介入调查，涉案王嫌疑似是不满前员工生活透露，才利用空中摄影机来偷渡报复。不过王嫌否认，辩称操作空中摄影机只是为着要了解对方有啥物建设会当模仿。不过死亡动物经过代代兽医专业学院解剖检验，发现体内拢有托福熊等等的农药成分，加上手机对话记录甲监视器的画面，证据是实在。被告先后3次投毒，造成多只动物死亡。本件依违反动物保护法以及刑法毁损罪嫌，依法提起公诉，并建请法院从重量刑。专案检方终结以违反动物保护法甲刑法毁损罪嫌起诉，因为王兰无悔意，向法院请求加重量刑。若王嫌即马阁新开动物展演农场，目前展演许可证阁伫申请当中。县政府农业处表示，王嫌因为涉犯动保法，依法不得再以其名义申请展演许可证。县政府会严加审理，避免有虐待动物的代志发生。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中丰原一间饲鸡场最近传出讲有鸡仔大量死亡情形，农业局长派人去采样送检，今仔就公告结果，确定是禽流感。这台中市政府嘛成立前进指挥所，专门监控，防止疫情搁再摊开。听讲有大量的鸡仔死亡，市会人员来到台中丰原这个两鸡场，要了解状况。记得真的给我看一下吧。转过去，另外一面。饲鸡场的态度拖沙，台中丰原这两鸡场死大约1000多只的鸡，互附近的居民真紧张。市府日接到民众的检举，日市动保处去了解，并且采集检体了后送检，也对这个饲鸡场进行移动管制。不好意思，我没有办法跟你说，我们还在等报告哦。市府表示，已经完成这个饲鸡场4比半径3公里内的家禽场消毒，检验结果确认鸡仔是禽流感的阳性。它有一个呼吸道的疾病哈，就是它有一些窘迫的一个状况哈。那我们的动保处的人员现场看到，大概有类似这样的一个症状出现。那所有的工作人员、人车要进行管制哈。那第3个呢，对于它这个流出的这个蛋哈，那我们要进行追踪、下架以及销毁。这个已经证实这个机场是感染的禽流感，所以所有的机制必须进行扑杀。陆秀元表示，证实是禽流感了后，除了对这个饲鸡场严格管控，已经送出去的鸡卵会追踪，并且回收甲伊毁掉，也会加强全台中其他171个饲鸡场的封查甲防疫，确保疫情袂摊开。台中市饲鸡协会表示，有可能是管控出现空胖。应该是管理的问题尔啦。系啊，这个空中往来鸡检拢会意外啦。怎么去防堵它？就是把自己生物安全做好些尔。台中市饲鸡协会表示，目前也未接到这个两鸡场通报无正常的死亡，会进一步了解。市府也表示，若确认业者家己把死亡的鸡仔抬起来，无即时通报，会按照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罚5万到100万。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立法院审查动保法的修正草案，针对这有立委是提出讲禁止去饲外国的笼洞鸟甲笼洞犬，有这动保团体是提出抗议。农业部长陈俊贵嘛表示讲，伫咧还未达成社会共识之前，唔通赶工入法。立法院经济委员会开会进前，几下个动保团体组成的成员，伫群县路头前也摆下抗议，表达禁止饲愈禁愈害，因为部分民进党立委提出的动保法修正条文，那里禁止饲流浪的猫仔、狗仔，甲饲的人看作是饲主等规定。反对的动保团体表示，会互问题更加严重。街道是看不到流浪狗的，可是你一旦不喂，他们就往市区跑，制造很多的人犬冲突。全世界没有一个国家是立这种法的啦，那没有人抓结招，他很会生，好，那生这么多，你怎么办？另外一方面，支持饲主爱护去责任的野保团体代表是举行记者会大声喊，动保不是口号，责任不当缺席。结合保育协会指出，流浪的猫仔、狗仔正做照护拉力等保育动物的重大威胁，为野生动物喷走的行动联名认为，反对修法的动保团体讲法并不是事实。合法诱捕或结扎，其实主管机关也是可以去许可做这件事情，所以并没有像是外界所述说完全禁止，然后完全没办法抓扎这样的状态。我们也呼吁这部分人士不要再去传播这样不实的谣言。在去经委会达调审查动保法修正草案，会前农业部长陈水贵接受访问进前表示，爱宣导禁止饲，也个认为无共识的条文，无应该冒定立法。要求了这些执行的人都要去宣导禁止喂养这件事情，所以我想禁止喂养在还没有达到共识之前不宜贸然的立法。
为了将爱流浪狗出现也是发生冲突的区域，农业部开发调查工区。健壮地图 App 部长陈准贵表示，希望透过甲民众、公民科学家汇报，收集一手的资料，那会当做详细调查，将爱攻击人也是野生动物的热点，都会当更较有效的来防范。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伫咧新竹有一间车轮店，这头家对拍片是真有兴趣，佮闹几句客语。这自媒体频道也互伊做甲穿起来。不过最近伊也讲，因为讲客语，这Google评论拢互人拍一粒星。不过伊也强调讲，会继续拍片，继续讲母语，讲合法。贴一句客家话，教你怎么讲客家话。阿姨，你是山下族人？对。那香肠你会讲吗？对，唔会。燕葱哦，我本来讲香葱。趣味的客语对话，民众看到嘛，感觉新鲜。新竹这间经营超过30年历史的车轮行，头家本身是客人，发现客语在生活中愈来愈罕得听到，所以就讲客语翕做影片放在网络顶，反应袂歹。不过最近却发现，咧网络评论，互人写得一星的负面评论，原因竟然是讲客语。你说我的技术不够好，再来说我的服务不够亲切，这都我可以虚心接受。但是你不要讲我讲客家话嘛。我觉得他只是用不同的风格去呈现出客家，让年轻人会觉得客家话没有那么难，可以生活化。头家讲，家家店就开在客家族群较济的社区，平常时厝边隔壁乱用客语开讲交流，这就是因的生活习惯。头家也表示，希望大家拢会当尊重无同地区的文化，讲母语无应该互人屁想。其实网络上一些酸言酸语，我都能够虚心的接受。但是你针对我们客家话这个东西我当下看到的时候是有点难过，然后不舒服。对，我觉得我们客家人不应该这样子被歧视啊。讲客家话得到1星负评，我觉得很不可思议。因为呢，它是多元的社会，客家话呢已经是国家语言之一哦，所以我知道大家要互相的包容、互相的理解、互相的了解、互相的尊重。头家讲未来继续用家己的方式，把母语留伫生活内，互更加侪人知影讲母语无应该受到任何的差别对待，嘛袂当互母语伫日常中就安尼点点拍无去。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国际上紧来看，英国首相斯凯尔出发去访问中国，这也是自2018年以来有英国首相搁再访问中国的。那针对台湾问题，英国是搁再强调讲，不支持任何单方面改变现状意图。对工党政府来讲，中国是支持37万个英国就业机会，相比目前总额超过1000亿英镑的第4大贸易伙伴。为重振国内经济，斯凯这摆会带金融、汽车甲能源产业大公司斗阵去，聚焦经贸合作。英国在起进前大动作批准国内因为国安政绩无继续中国超级大赛关限，互外界解读是送互北京破冰大礼。China has and will continue to pose threats to our national security. But following detailed consideration of all possible risks around this new embassy by expert officials across government, I am assured that the UK's national security is protected. 感觉英国是毋是去修战略底线？那中国伫会谈内底讲到台湾议题，英国会安怎应对？英国外交部用书面回答公司提问，表示一贯的立场支持两岸伫恢复的威胁、甲协议之下和平对话，无支持单方面改变现状。这场破冰之旅对反向派高度质疑，是不是正做人权换金权？因为中英关系过去8年来伤痕累累，为北京破坏中英联合声明、国会间谍案，到干涉学术自由。这礼拜英国媒体个也出中国海客1000当年嘅官员的手机甲网络，让斯凯尔伫访问中国进行面临渐大压力。斯凯尔此行还有一个关键的变数是英国的务实路线可能会惹怒最重要的盟友美国川普。而斯凯尔在行前也强调，他不会在美中两强之间做选择。但英国有不做选择的空间吗？而且这场外交豪赌是否能够换回对等的实质红利，仍有待观察。以上是公视国际记者苗芳在英国伦敦的采访报道。欧盟甲印度宣布要达成一项史上上届伟大协定，讲是要让欧洲的出口关税减少将近97%，估计会当省40亿欧元。
这印度的官方嘛表示讲，会当创造因国内数百万的就业机会，也当降低双方对美国甲中国市场的依赖。纺织业的机器直直纺，钢铁业的动力机械用炉喷火焰甲烟雾，山上宝石、珠宝、皮这产品的产业也准备好啊。印度甲欧盟27宣布达成历史性的自由贸易协定。印度的总理莫迪表示，对印度来讲，这项协定会当振兴国内经济产业。पर्टिकुलर टेक्सटाइल उद्योग की बात करें तो कम से कम 5 से लेकर 10% का अगले 5-7 साल में एडवांटेज जो बिलियंस ऑफ डॉलर्स में फायदा。欧盟也表示，这个协定让欧盟对印度的出口透过减少买97%的贸易商品关税，让欧洲省40亿欧元的关税，按算到2032年，让欧盟对印度的出口加倍。We need to replace the problems in trade that we have with the US. India is an important market. It's 1.4 billion inhabitants. It may be an interesting and important source for rare earth and other raw materials. 这项协定和印度甲欧盟讲是历史上上伟大的协定，影响大约20亿人口，会当加强各人的经济实力，对抵抗全球两大经济体美国甲中国的挑战有帮助。And we are sending a strong signal to the world in a time where the world is becoming more and more fractured and fractious. At this time, India and Europe are choosing dialogue, collaboration, and cooperation. 欧盟已经是印度上大的贸易伙伴，2024年货物贸易有1423亿美金，占南亚国家总贸易11.5%。原来印度是欧盟第9大的贸易伙伴。因为美国总统川普常常用关税正做谈判的手段，也是当作处罚，有真侪袂当预测的代志甲威胁感，互印度甲欧盟20年无进展的贸易谈判加速完成。这背后是更较大的地缘政治意义，也向川普表达讲，全球的强权开始合作自保，加以对抗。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美国总统川普正前捌口说讲，这高林兰的军事袂输，就是用狗仔来拖雪车。不过事实上，这高林兰的雪车狗正就是单马特种司令部天龙星的巡逻队，经过严格训练，会当伫咧零下55度出任务，绝对唔是互你会当看轻的角色。美国总统川普这个展现对丹麦自治领地格陵兰充满兴趣。伊除了讲家己是丹麦马将，佮强调讲，就算500当前丹麦有一只船伫格陵兰登陆，嘛袂当代表迄块土地都是因的。另外，伊佮暗指丹麦国防能力袂可及，所以美国一定要伫。Greenland basically their defense is 2 dog sleds. Do you know that? You know what their defense is? 2 dog sleds. 川普在讲的细条犬是指格陵兰的天龙星巡逻队，伊是丹麦特种作战司令部的精髓部队，嘛是全球唯一一个用狗仔牛细条做主要耍动工具的部队。天龙星巡逻队的狗仔是体型正大、耐力正强的格陵兰哈士奇，因的主要任務是巡邏格陵蘭北部和東北部無啥物人的海岸線。Vi opererer efter et koncept, der hedder small teams, extreme conditions, large effect. Fordi vi patruljerer jo hvert år patruljerer vi 20.000 kilometer i hele det område her. Og det er enormt stort og enormt meget data, man får samlet sammen. Og det er jo en måde at overvåge på, men det er også en måde at opretholde din suverænitet på, at du viser fladet op. 正天龍星巡邏隊嘅成員講，因那巡邏嘅區域差不多是法國和西班牙嘅面積加起來。軍隊會用細橋來做交通工具，是因為伊正耐用，適合喺平穩嘅環境走長途嘅長期來執行任務，而且若是故障隨時會當修理好。另外，格陵蘭哈士奇佫會當喺零下55度這麼高嘅環境之下做工課，甚至會當幫助偵測人較看袂到嘅冰川壁旁，也是用叫聲來警告隊友講有北極熊劃過來，後面會當隨來反應。所以唔管丹麥佫增加偌濟國防預算，細橋犬部隊同款會防列入。Når alt kommer til alt, så er jeg nødt til at sige også, at altså, amerikanske præsidenter de kommer og går, men Siriuspatruljen kommer til at bestå. Og det er fordi, at det er den mest effektive måde at gøre det på, og Siriuspatruljen er hamrende effektiv til den militære opgave, man laver i denne del af Grønland. 為咗增加防禦能力，丹麥最近嘅國防指出，除了用啲特種精銳部隊，佫有買3隻北極海軍艦艇、2隻穩定偵察無人機和衛星通信能力，和2隻細橋犬。公司新聞新聞部編譯。美國加州洛杉磯法院原本拜二是要審一件體托社群平台害少年人見網絡的官司，雙方是佇咧開庭之前順利達成和解。
另外一方面，这澳洲青少年的社群禁令已经实施个半个月啊，这效果到底是安怎？嘛引起各界讨论。青少年使用社群平台就调撇，一个19岁加州少女指控社群平台利用人的食条的演算法，致使伊为未成年时期就着条，引起舆论甲轻生的想法。伊对社群平台提起诉讼，指控社群媒体公司透过调岗的设计甲选择，互囡仔搁较会调伫平台来增加因的利润。就伫陪审团遴选迄天 ，TikTok 甲 Snapchat 前后宣布甲原告达成和解。Settlements, don't necessarily indicate guilt or any of those sorts of things, but it does certainly show that TikTok does not want this type of information to come out at trial and for them to be judged on the merits of the case. It might also indicate, on the flip side of that coin, to be fair, that the plaintiffs realize there are some arguments to be had on the side of the tech companies that might ultimately prevail as a legal matter. 专家分析，业者唔愿互内部运作细节伫法庭上公开，想要透过和解避免这场可能影响经济的法律战。伫这件备受关注的案件中，各存旗下包括 IG 甲面册母公司 Meta， 佮 YouTube 的母公司 Alphabet 需要继续应诉。镜头转到澳洲，当地实施禁止16岁以下青少年使用社群媒体的法令已经1个半月，虽网资料显示有数百万的口罩因为安尼来关掉，不过有真侪青少年坦白讲，只要透过简单的换相片，或者是使用 VPN， 就会当闪过年会验证。The first day it was released, I was sent a doc which explained how to get past it. There's no real point really, because I'll just find more workarounds. Because kids are smarter. 专家烦恼，这种你贵我严厉的状况，可能由囡仔转向监管较松的平台，颠倒增加网络使用的风险。心理学教授指出，目前佫需要佫较侪时间来观察，才会当知影禁令的实际效果。I would say there are a host of studies out there. Most of them are, their first touch point are 6 months. So I would encourage, other countries and policymakers and constituents really enthusiastic about this idea to wait on the data. TikTok 选择和解 ，Meta 甲 Google 犹原面临严峻的司法检验。澳洲禁令虽网有宣示的效果，却真恶阻挡青少年破解。为法定攻防到立法管制，全球政府当用尽手段，试图伫演算法当中的时代，为下一代起真正有效的数位防火墙。公司新闻陈伟仁编译。转来看咱国内南投县政府是拍算伫咧民间香气焚化炉，这个提案是受到当地民众甲环保团体来抗议，认为无适合，会造成真侪污染。那拜三这甲立法院斗阵来开记者会表达不满，呼吁南投县政府来调整做法。南投民间是做地农业的县，煞因为起焚化炉的代志，引起当地民众甲环保团体的不安。拜三，立法委员和环团开记者会，指出争议真济，呼吁爱停止会议。因认为，照理讲，应该要有2条独立对外的车路。另外，要起焚化炉也会污染空气和地下水源等等。虽然它是次要道路，但是至少要有4米宽，所以完全没有取得地主或者是机关的同意函。那主要道路也没有取得4合分属的这个同意函。民间在地农民表示，伊所租的农地，伫去年3月份，互国财局停止因的租约，讲要甲土地拨予南投县政府来起焚化炉。毋过，这个过程拢无经过协调沟通。国财局是回应讲，会依照法来审查南投县的函，若是无依照规定行，会搁来讨论要安怎处理。2025年的时候，3月28号。国有财产局片面终止了租约，说土地拨给南投县政府盖焚化炉，事先也没有经过我们的协调，的确是应该要依照不用计划的一个使用，那也包含了后续如果是要做这个非都市土地的使用编定啦，好，那个变更编定或者是环境影响评估，或是开发许可，好等等，在法规上必须要践行的一些程序的话。那也应该由这个环保局，他会继续去执行，本权责依规定来办理。立法委员、环团、民间团体拢希望南投县政府会当先停止规个起焚化炉的计划，听民间的心声来做调整，再搁继续执行才是上好的。记者陈心东、王志光台北报道。
那讲到癌症，肝癌一直是个人的10大癌症之一。真侪患者发现的时，拢已经受办啊。台北荣总甲阳明交通大学研究团队就发现讲，会当透过检查排泄物内底益酸浓度，若是较悬，就较适合使用这免疫治疗，效果会较好。目前每期肝癌的免疫治疗，和肿瘤缩小也是消失的反应率，敢若大约3成。台北荣总甲阳明交大的研究团队对肠、肝毒探讨肠癌的菌甲伊的代谢体是安怎影响肝癌。团队2011年到2024年接受77位病毒性肝炎肝癌的患者，25位代谢异常、脂肪肝炎肝癌的患者，分析检体发现无共成因的肝癌，肠仔好菌无共，不过都产生相共的关键代谢物乙酸。乙酸事实上就是我们常说的醋酸。那这个醋酸，它的细菌能够代谢产生比较高的醋酸，它就能够让这个免疫反应能够提升。团队发现，乙酸高度高的中活期明显延长2倍以上，会当正做看病因的通用预测因子。各地全球的学者拢拍拼找生物性的指标，帮助体检适合免疫治疗的患者。乙酸的高度会是一个好的生物性的指标。一开始是不是就适合做这个免疫治疗？那或者是他开始治疗免疫治疗，他的乙酸的浓度太低，我们是不是改善？比如说借由一些益生菌或后生元的方式，那去让它的乙酸提高，那就有机会让我们的治疗疗效更好。那希望到最后，即便我们的肝癌是从 BC 肝炎就是转变成脂肪肝，那这些病人虽然说状况不一样，都还是可以有同样嘉惠的效果。黄以翔教授指出，使的乙酸会当正做非侵略性的生物标记，用来提选适合免疫治疗的患者。未来也通透过补益生菌，也是细菌代谢了后产生好的代谢物，来改变免疫治疗的抗药性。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台北市自开办有心人专车服务以来，已经陪伴超过3万的有心人行过怀体生囝的过程。台北市政府今嘛佮宣布讲，对3月初3开始，这 Uber 嘛要加入有心人专车的服务，提升派车的效率。有心的妇女出门坐车要爬悬爬落，大身大命真无方便。台北市政府对2023年开始推动好运专车，补助每一个有心的市民，通有8000块的坐车金。市府表示，到达已经服务超过3万的有心人。平常其实就是我现在最近出门，其实基本上都打 Uber， 因为就是如果挤来挤去，然后大家没注意到的时候，就会比较危险。台北市政府宣布，好运专车要扩大服务，对3月初3开始，除了台湾大车队、大都会车队等等，即马好运专车阁要和 Uber 合作，希望透过多元车队的选择，提升派车的效率。针对7岁以下囡仔 ，Uber 要提供儿童安全座椅的服务。Uber 的加入，让我们的服务量能、服务的车辆数呈翻倍的成长，从原本的15000多台提升到34000多。让所有孕妈咪有儿童安全座椅的车辆选项。台北市政府指出，目前 Uber 服务的范围是营运的16个县市，满足有心人需要跨县市的需求。伫产检到生囝了后的6个月，拢会当使用。市府讲3月初3这天，近200名叫 Uber 有心妇人，拢会当摕到1000块的坐车金，希望鼓励民众加使用。记者台选林秀凯台北报道。再来看，咱9年搁再举办的国疆论坛，对2月初2开始要伫咧中国的北京来举办。咱这边带团去的国民党副主席肖旭炎是讲，双方已经讲好势，未讲到政治敏感的问题，主要就是希望两方会当和平发展。也有人咧讲，敢是咧为着邓丽文甲习近平来见面铺路，这话是不公平。咱9年人讲是国疆论坛，搁一届重新启动，这届定调是地口交流的形式。国民党甲中国国台办共一个时间宣布，2月2号到4号，与我们李副董事长，还有40几位的专家学者，到中国大陆北京，出席由双方智库举办的两岸交流合作前瞻论坛。经国共两党有关方面协商，国共两党智库论坛将于2月3日在北京举办。双方拢强调论坛会甲重点放伫观光旅游、产业合作、环境永续发展3大主题，有袂讲政治议题强势来降低敏感性。不过肖旭炎讲，原底有学者希望做伙去，不过叫相关单位关心了后临时取消。有大学的系主任确实也受到了
相关单位的打压而无法前往，我们感到很遗憾，因为我们去不是为了政治，我们是为了台湾老百姓的民生跟这个关切的议题。有风声讲头一暗，各台班主任宋涛就会办道迎接，敢有机会见到中国更较高层的人，也阁有这届交流，敢是为着电视会来铺路。肖淑琴话是讲了真保守，不过阁一届八会当军国换国用论坛的讲法。中国国民党要跟大陆交流，需要门票吗？我们双方有共同的政治基础，坚持9·2共识，反对台独，对岸的重要人士的互动，我们还是持续累积互信，以及进行深度交流。那至于郑主席访问中国大陆的事情，目前还没有确切的讯息。看到国民党大动作的、气急败坏的，想要去澄清，没有所谓政协会的门票，没有用党军购来换取国共论坛等等说法，那最好的行动就是不要党军购啊！民进党立委批评讲，国共论坛举行的时阵，各方特别条例要持续伫立法院卡关，真恶化解外界的疑虑，呼吁国民党唔通为着个人或者是政党的利益，牺牲国家的未来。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审查行政院所送出来中选会委员提名名单，中选会主委被提名人尤英良是强调讲，若是各界人数通过，就辞掉台湾民意基金会董事长的职务。也针对无在籍投票的议题，尤英良是表示讲，应该要对公投开始慢慢检讨，才分阶段来实施。立法院内政司法甲法制委员会2八联席会议审查，行政院函送中央选举委员会委员提名名单，被提名人7人列席备询。秉持着含纳各党推荐、横跨朝野背景、兼具理论实务以及中央地方经验，我们就相关的领域遴选了7位被提名人。立委也关心中选会主委被提名人台湾民意基金会董事长尤英良过去长期从事政治评论甲民意调查，未来若出任处委，安怎确保假设分制甲行政中立？通过中选会主委的人事同意权，我将辞去台湾民意教育基金会的董事长，也辞去董事。好。针对不在籍投票议题，尤英良表示，若立法院通过不在籍投票，中选会会依法行政全力做。也毋过，若伫9合1地方选举实施不在籍投票，就现阶段来讲，肯定是一场灾难。为公民投票开始分阶段实行，一步一步累积经验是较好的做法。不在籍投票立刻就要实施，在2026的这一次9合1地方选举，那是几乎所有的人。包括22个这个地方的选举委员会，也就是各县市、6都，都齐以为不可，应该要分阶段，然后实施之后能够获得社会的信心。我支持公投绑大选，而且也没有不支持的空间。如何防范重演2018边开票边投票？2018年是一个噩梦，而且这个噩梦的形成有一些条件支持。尤英良阁一代表示支持公投绑大选的立场，阁表示2018年混乱的形成，甲多项条件有关系。因为当年有10项公投伫中选会公告了后，只有1个月外就要投票，造成整体选举特殊大乱。经过调查几年来共同体制，已经修法将公投公告到投票的期间，为1个月延长做3个月，这是一项重要的制度调整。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财政部长曾翠云今日去到立法院报告统一发票的经费甲宣传业务执行的状况，讲到115年度用伫统一发票奖金相关的行政费用甲手续费，会优先规划予加开的分段发票奖金来做使用。那对于这资料来看，民众使用分段发票的状况要增加。有关民众的统一发票调奖运气，今年有机会加码增加调奖几率。因为财政部长曾翠云28早起到立院进行专题报告，那以115年度全国营业税收入预算案6570亿2600万块的3%，编列197亿1078万块，其中用伫统一发票调奖奖金、兑领手续费甲兑奖相关行政费用，今年会比去年增加26亿8510万块，会优先规划伫前开分段发票的奖项。以后如果有超征税收，
应该在下年度补列入预算金额，可以吗？在预算法是不是可以做这样的编列？可能还要经过预算法主管机关再来重新看看不能够。今年的分段发票唔但有关调整的纪律，伫责任检讨的方面，114年度分段发票开63.311张，使用率64.55%，比113年度的59.65%提升4.9%。另外，伫财政部统一发票兑奖 APP 的下载使用人次已经有743万外人，其中利用网络通路兑奖比率，去年比113年度增加6.53%。不过，有立委关注电子发票的推广成效，敢若佫有城乡差距。店家增购的这一些那个设备，有没有办法我们去鼓励他？我们其实也有一些鼓励的一些措施哈，然后我们希望，尤其是有一些商家可以使用云端发票，那我们都鼓励，然后国税局也会下乡去做辅导。强调要加强电子发票推广，不过最近有民众敢若收到以电商平台名义的电子邮件，假做是调整统一发票，要求民众点连结进行载具绑定验证，佮输入信用卡资讯。财政部提醒，这是诈骗信息。分段发票若调整，未要求调整民众输入信用卡号验证身份。公司新闻采访报道。高雄市凤山国中附近的路口，昨一个新障人士咧过路时，因为这路口改宽，又搁要红灯啊，一个学生骑脚踏车拄好经过，出手甲斗相共，叫民众协调引起讨论。学校是表示讲，这个学生平常时就真热心，会搁公开表扬。青顶秒数剩10几秒，准备过路的新障朋友也未到过路线中的分隔岛，高中生江东二骑车发现，以脚踏车和新障朋友做伙行，一直到分隔岛遐。他常常要过马路买东西啊，只是因为他好像都用爬的，没有在坐轮椅啊，这样比较危险啊。小朋友会帮他开路啊。江东二做公敌的影片，互经过的车记录落来，网友将影片分享伫社群，引起讨论。有人写批且好好表扬这个东二的善行。他就叫我先不要管他，然后先回去吃饭，对啊。然后我就是，对，后来就是还是有。就是等他过完马路，然后我再。热心的江东二今年国三，输当时是中昼，寒假辅导结束要回去厝里，行过这个大路口的时，发现这个新障朋友，引起网络讨论，嘛互避暑的伊讲有淡薄紧张。不管我们是在课程，或者是在我们的大朝会的宣导，以及老师们的分享，我觉得还是。都会在学校的生活里面都是有感染到的。学校表示，校内长期推测重视社会情绪学习的校定课程，希望囡仔同理他人，拍开感官感受4COVID的需求。江东二的善行体现教育的成果，一辈由校长颁奖真鼓励，转校一批的时嘛再次公开表扬。公司新闻王如伫柯正俊高雄报道。文化新眼界来看中华宏远的论卡寮遗址。伫咧2021年时，就挖出古早的灰仔甲犁仔卡等等遮。去年底在成功大学通过申请，即阵当咧进行出土作业。初步判断，这应该是700-800年前到17世纪这巴布萨原住民的相关聚落。学生伫探坑内底用土撸各种工具，要甲大地土骹底古文物挖出来。成功大学的考古研究所团队伫中华宏远论卡寮，除了发现蛤蟆壳、犁仔壳这八种，嘛发现那像是古早时代原住民家己烧有拍印文的草灰，甲来自龙泉窑的灰仔。这一块的区域，它主要是以贝类的堆积为主，那这地方可能是一个贝种这样子，牡蛎啊，或是我们一般常见这种田螺。这种陶片它其实很脆弱，那通常轻轻一碰或是一压到它就会很破碎。发现有遗物的时候，我们就要赶快去拉一个距离，尽量这样把它保存下来。成功大学表示，中华宏远论卡寮遗址甲东口遗址过去成为道路混化工程，捌做过考古刺骨调查评估计划。即便因搁再申请考古调查，主要是要研究这个遗址的历史文化发展。初步研判，这笪遗址大概是700-800年前到17世纪当地黎林巴布萨原住民相关的聚落。我咧种菜吼。下底犁仔壳吼，会甲抬着。我计是较早这过补的啊。据阮即个了解，这个年代到700-800年前，一直到差不多17世纪左右，từ迄当阵的记录，这大概是二林镇这个所在的巴布扎族的二林社相关的聚落。
成功大学表示，即届考古计划拍算2月13结束，刷落来会甲出土的文物，搁提起分析记录，希望透过物质文化来理解古早社会的文化发展、经济行为甲社会制度，正做后日地方推动文化历史的参考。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台南基美美术馆头一届甲大英博物馆来合作，推出台湾历史规模上大场的烦恼文物特展。现场是拢总展出280件珍贵文物，要大家见证古埃及的历史。今年这尊赛提仪是王权坐像，是大英博物馆保存上完整的烦恼雕像之一。王冠顶的圣蛇向天守护，设伫咧衣腰的牛角尾代表王权甲力量。基美博物馆头届参大英博物馆合作，设台湾历史上上大场的烦恼文物特展，一捆头顶280件的宝藏，对珠宝陪葬品、石雕、原木到文书配件，拢看会到，涵盖56个烦恼时代，见证3000年的古埃及历史。以往可能比较聚焦在一些墓葬文化，那我们这次的展览的主轴是以法老这个王权视角来诠释这一次的展出。展场规划7大单元，用灯光、布置文化甲音乐来打造古埃及的气氛。来参观的亲像甲烦恼的一生拢了解啊，对烦恼是安怎互人当作是神派来的人，伫神庙做大祭司，到王后、王子、公主的生活状况，去看到大规模的行政体系安怎统治国家，到上尾伊人死去要安怎互伊永生的单元，互观众会当知影古埃及人是安怎伫伊在生就开始为死去的世界做准备。Well, at the British Museum, we're really trying to focus more on people and getting people's voices from the ancient world to come forward. So when we developed this exhibition, we wanted to look at the strength of our collection, which really highlighted the pharaoh himself or herself, and get a chance to understand who the person was behind the double crown. 展览对1月2号开始，不过早着真侪人咧注意，10万张的新买票早着互抢了啊！官方按算，逐工参观的人会当有3000个。大英博物馆团队讲，对1753年创馆以来，一直想要甲世界文物的资产参达的分享。那基美博物馆嘛，希望透过展览，一咧欣赏古代文明的时阵，麦当思考权力、信仰，甲咱即卖即个现代社会连结。记者邱台南采访报道。天气报你知，所来甲时间交予台语台 AI 手机气象主播唐啊。今仔日受到东北季风影响，北部阁有东北部天气会较冷，其他的所在早暗嘛会较冷。另外，因为华南分河区刷来东平，台湾北部甲东半部地区会落地渐雨。中南部地区嘛会落小可雨。感谢你收看今日中道新闻，我是陈志刚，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